基隆民众发起罢免市长谢国良行动，第一阶段提议联署，统计到昨天已突破7000份。独家连线拆两行动成员，发言人李彦荣还是学生，面对发起罢免压力，以及日前成员爆出被查水表，一连串的抹黑攻击，李彦荣这样说：最开始在讲跟民进党，那民进党的部分我们是一直在澄清，最近有谣言是变成跟民众党，我们还是必须要一直声明，其实我们所有不管是决策的团队，还是我们的志工，其实是所有的党派都有，甚至是一些支持小党的伙伴其实都有。我们希望的其实是谢国良这个市长既然不适任的话，那下一次的选举是不是可以请各个政党可以派出一个合适的人选。我们另外一位发言人他也是大学生，但是他就会被造谣是谢国良的前女友，那这些我们就会觉得哦，其实蛮有创意蛮有趣的，因为我们自己心理建设已经做好，所以其实没有太多的伤害。强调面对攻击，早就做好心理准备。拆两联署进度神速，联署民众大部分是这个族群。其实基隆是一个青年人口外移非常严重的县市，所以实体联署的部分都还是以中老年人为主。可是其实我们的志工都是年轻人或是偏青壮年，这些人其实我们可能平常都会在台北上班或是上课，大家都是用课余的时间或是下班时间或是放假，然后来去支持这一次的活动。基隆算是政治偏冷感的一个区域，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每一位志工或是我们团队的成员都有非常努力的在去做宣传，希望从线上宣传发展到线下实体活动，也可以收集更多民众回馈。像是基隆市府去年举办超跑嘉年华，看在当地人眼中根本是扰民活动。超跑嘉年华其实就是一个，第一个是它对于基隆的在地发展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多的关联的，在它呈现的方式，因为噪音跟风路导致于交通阻塞的问题，所以导致于普遍民众观感是不佳的。其实在这部分我们就会去质疑说，这位市长是不是其实不是很了解基隆人到底需要的是什么，然后再去延伸去注意到说，哦好，那他把观光处撤销掉，然后变成儿童发展处，但是其实基隆的出生率是倒数的，的确儿童这部分很重要，但因为基隆最多的人口是老年人，但我们没有看到他对于老年人有任何的关注或是提出任何的社会福利的部分。民众质疑谢国良市政面向太狭隘，而且上任一年多说好的燃疫慰问金送青年电动机车，实际上路却有诸多限制，频频跳票。2月1号就是他在带着原警闯入商场之后，后续一些脱序的发言行为都会让我们认为这个市长是不适任，跟他其实对于市长这个位置是没有做好心理准备的。谢国良市府态度近期转向低调，更祭出电动车新方案，被质疑是大撒币的市政牌，民众也担心拆量关注度下降。我们现在采取的策略就真的是回到我们的日常，很努力的在找寻实体连书店，包含就他会贴广告，我们也可以做看板让大家知道说有哪些事情正在发生。我们也有非常多的志工是很热情的在跟街坊邻居啊，或是直接跑到别的行政区去跟大家说，哎，现在有罢免，我们希望除了媒体的曝光度之外，我们也可以深入到我们一般邻里之间，全力的在组织后面的实体活动。所以大家可能会觉得我们这阵子比较安静一点，所有的实体活动都会在第一阶段送出去的时候开始正式发起。下一步拆量志工往实体活动努力，希望透过面对面互动达成拆量目标。记者吕月绮采访报道。